我很淡定给大家介绍一下，我们这位很谦逊的天津女孩，那个时候就在圈里已经开始给很多歌手唱 demo 了，就是平时做很多歌手这个商业演出，很多老师都认识我了。嗯，我准备了一个小的 PPT。康申俊个人歌单曲合集叫《消费》，然后这个底下有这个就是短视频使用的播放量，然后还有就是网友一些评论。究竟被你消费，你被故事结尾，我们要和你自作多情找配对，爱不爱都无罪，凭什么担心别人说多狼狈。还有其他的资料吗？可以看一下吗？这个就是我2016年的时候为网球的公开赛献唱了一曲主题歌。哦，是天津网球公开赛对吧？啊，对对对对。哦。叫《新的开始，新的对决》那首歌。哟。不错。然后就是2017年特别荣幸了，参加了这个全运会歌曲的 MV 的录制。在天津举办的全运会啊。对。然后当时作为一个天津人，首先是一个骄傲嘛，而且这是一个非常，正能量的一个活动，好事，所以我就特别开心。啊，当时我还跟我妈妈炫耀来着。你已经是明星了，已经是一个歌手的职业了。你看人孩子多谦虚，